我面上这栋大楼是联华电子伫南科分区的员工宿舍，一楼的部分有200多平，无想提供予市府甲平原路文教基金会。设立伫非营利幼儿园，十月中旬来开幕，目前已经收到第5个上午正式来开幕。谢谢我们科学园区管理局这边，从局长到我们组长到我们科长及同仁们，对空间设计规划的部分给了非常大的一个协力。那再来呢，也要谢谢我们的联电，愿意把这么棒的空间规划出来。开幕仪式包括南科管理局长苏进峰、甲副市长戴谦、甲联电的副总经理郭林武，以及平原路分教基金会的副执行长等人拢来参加。而副市长戴谦是对着联华电子提供的空间作为非营利幼儿园相当感谢。这样的一个布局之下呢，小孩子可以放心的在这个空间里面学习成长，那让在园区工作的所有的这个父母亲、年轻的朋友呢，不必担心，没有后顾之忧。而南科管理局长苏进光表示讲，管理局拍拼营造友善的工作环境，未来南科阁会丢失掉公幼甲非营利幼儿园，要让员工会当放心啊来做工作，让这个空间能够成为我们培育下一代重要的一个基地啊。这个基地满载可以承载到200多位，那大家都一直对于安心工作或者是友善职场需要共同的努力，像这方面联电跟我们还有所有的园区事业伙伴都一直在这方面做非常大的努力，我们希望园区能够照顾0岁到100岁。今天开幕的非营利幼儿园是南科分区的第一间，收托到2岁到6岁的囡仔。那是讲满月来收托，将有8班210个人，其中2岁全班是上热门。南天新闻台以下南科采访报道。